back to church. Oh, let's find our seats, church. Come on. We're going to praise and give honor and glory to our God, our King, in His church, His building, in His premises. Lord, oh, we welcome You into this place. Lord, fill it with Your presence. Oh, we're going to sing praises unto our King, unto our Savior, unto our God. Lord, You saved us and set us free. Took us out of darkness, out of the grave, and into Your marvelous life. Lord, we honor You this morning. We lift You up in this place and in our hearts. Oh, let's get ready to sing, church. Break into the wild, don't be afraid. Run into wide open spaces, graces waiting for you. Dance like the weight has been lifted, graces waiting. Where the Spirit of the Lord is, there is freedom. Prison shake, sound of Jesus' name, let's sing. Chains will fall, prison shake at the sound of Jesus' name. Life's made whole, hearts awake at the sound of Jesus' name. Chains will fall, prison shake at the sound of Jesus' name. Life's made whole. Church, we've got a new song.
It's all about going from glory to glory. And Lord, that's where you're taking us. We're all on a journey. We're all on a personal walk. Oh, I believe. Let's sing it, Lord. And I believe you never start to complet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And I believe you never stop taking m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All I know is this, there's nothing that you miss. If it's not beautiful yet, it's gonna be. Oh, there's no fear or fight that takes you by surprise. If it's not beautiful yet, it's gonna be. And I believe all that you start to complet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And I believe you never stop taking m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Well, I can't see beyond a thousand things gone wrong. If it's not finished yet, it's gonna be. And all that's unredeemed, and all that's still unseen, if it's not finished yet, it's gonna be. And I believe all that you start to complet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Stop taking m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Oh Lord, ever changing us, bringing us into glory to glory. Lord, we're going to see it when we believe it and when we walk with you. Oh, I believe, Lord. And I will see it when I believe it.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will see it when I believe it. Yeah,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will see it when I believe it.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will see it when I believe it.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all my faith in you. And I believe. Start to complete from glory to glory, glory to glory.
power and the glory. Lord, you're ever changing us, taking us from one position of glory to another. Lord, we give you praise and honor this morning. 早上，我们欢迎你在这个地方，主啊，欢迎你们大家回到神的家中，你的同在充满这里。我们这样祷告，以耶稣的名义，邀请所有的天使，他们不再繁忙，让他们在这个地方充满这个地方，你的大能，你的同在，你的声音充满。我们今天早上要来听见天堂的声音，对我们的生命说话。我们这样祷告。我们带着饥渴的心在这里，你对我们的心做见证，让我们是对你开放的，在我们的身上运行。圣灵在你的子民当中说话运行，我们属于你，我们属于这个天上的世界，而不是这个乱糟糟的周围的世界。我们祷告，我们欢迎你在这个地方。今天早上阿们，我们大家互相碰下胳膊肘，打个招呼。Hallelujah, 赞美神，请大家坐下。Amen, amen. Blessed be the name of the Lord. Amen. 神的名是值得称颂的。太好了，在神的家中，再次的回到神的家中，请大家找到座位坐下。We can catch up later. 我们一会儿可以有这个在咖啡馆的聊天交谈。请大家坐下，让神在我们的生命中做见证。你们这一堆吵闹的人，我们不会在意在神的家中有很热闹的声音。欢迎你们回到神的家中，我们回来了，回来聚会了，教会是的，非常棒，我们可以回来啊。在网上聚会没有这么的好啊，在神的家中亲身的体验是最好的。你相信吗？今天早上神会对你的生命说话。我们需要来到这里带着这样的焦点，我们想要神对我们的心说话，对我们的心做见证，因为我们都有需要，不是吗？我们中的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需要，神要在这里满足我们的需要。他怎么做呢？通过他的话语，通过他的见证，通过教会，通过他的恩膏，通过这些方式，我们要来到他的面前，并且带着期待的心。我们都是今天早上带着期待的心的，赞美神。预备好你自己，神有一个伟大的聚会等候着我们。你们第一次来的吗？也邀请你们，欢迎你们来到这里啊！你们感觉到在这个神的家中是受欢迎的。不要忘记了，在进教会的时候有这个二维码，你可以去扫描一下，或者你用纸和笔登记下你的电话号码和联系方你的姓名和电话号码。然后在室内的时候呢，也是需要，如果你可以的话，可以去就是需要你去戴口罩，这是政府的规定。你喜欢这首歌吗？从荣耀到荣耀，多么伟大的一个信息，神把这个信息带到我们面前。有一段经文呢，也对我的心来说是非常的宝贵的，就是腓立比书说，在这件事上得安慰，在你的里面这个一直努力向前的，然后直到我们被提得到完全。在我生命中有一段时间，我会是做得很糟糕，真的做得非常的糟糕。那在这段经文当中呢，他开始了一个好的努力，好的竞赛。这首歌说，其他的部分呢没有关系，但是神会把这些错的都变成对的。因为我们的神是我们所侍奉的神是伟大的神，他是没有限制的，他不会被任何事件限制。但是我们不会再这样做，我们不会限制他，是不是？我们
中间只有三个人吗？啊，指的不止。And so he's bringing us. 他把我们从荣耀带到荣耀，因为我们都是啊一个进行中的工程。我们都说阿门，阿门。赞美神。我们可以如果把你的手机打成调成静音，它就不会来打扰聚会，就是非常好的。有一些悲哀的消息，你们中间有些人也许已经听见了，就是啊，我们很爱的，非常爱的这个。德克萨斯的牧师大卫 Newberry 牧师，他这个礼拜逝世了，上天国了，他是神的将军。那一会儿呢，牧师会在聚会当中会谈到这件事情看这个神的将军，神的将领，他在这一生当中所做的我们为他的家人祷告，为他的家人来祝福。哈利路亚。还有其他两个通告就是十字路教会的这个咖啡馆呢会开一会儿也有一个这个捐钱的一个小箱子小罐子，那么你们在聚会之后可以留下来五分钟时间十分钟时间在后面咖啡馆可以大家聊一下天，然后青年会的青年会的这个活动呢，昨天晚上开始有一个，我不在，但是是他们看了一场电影，有很多的人参加，不少的人参加，感谢神在这个青年人当中的做工，为他们祷告，让神在他们的里面做工，然后去建造他们的生命，让他们被神所用，因为年轻人也需要神对他们的心说话，对他们的生命说话。还有一个通告，我们需要注意。就是关于主的祷告。在这个维多利亚的这个议会当中呢，他们要把这个主的祷告给拿走。那这个主的祷告在1850年的时候就开始有了，在议会开始的时候，他们在这个在这个新冠疫情的这个封城的期间，他们想要悄悄的把这个主的祷告拿走。那 Liz 在脸书上讲说基督徒需要站起来发声，说你该说的话。他说我们都知道，他说当好的男人和女人噤声不说话的时候，那么这个邪恶的声音就会遍地，邪恶的势力就会遍地都是。那我们需要去在网上去找到你当地的议员，找到你的这个州长呢，去给他发声，给他发信息。那有几个这个 email addresses to just post off your concerns about this. 那你可以跟他这个去跟他去发信息发 email 说别人会做的，别人说别人会做的，那没有人就会做。我们需要去做我们要做的让神的标准在这个国家可以站起来。我们为我们的政府祷告，为我们的国家祷告，感谢神，让神的这个神的影响力继续在这个地方来影响着我们。我鼓励你们大家这样做，所以基督徒的价值观呢不会再被拆毁，不会再被消除。在网上的这个请愿书，如果你要想要知道更多信息，你就去 ACL 这个网站上这个脸书的它的主页上面去看 ACL 的脸书的主页上，然后让自己就是在这样的机会当中发声。也许在这个国家中这是一个极其细微的声音，但是太多的大部分的人是不信主的，他们却很吵的。我想今天没有人过生日。Midweek meeting, praise God. 那星期中的聚会。And we've been on a series at the moment, all about above and beyond. Who's enjoying that? And we're going to get into 向上和超越。Pastor preached a couple of times on that, and so there's quite a lot of material there to get through.
And in this one, he's just sort of whetting our appetite at the moment. And in this one, he goes into how God wants to lift us up to a higher point of existence. Just 更高的一个存在的方式，不再是是超越这个世界的，超越物质界的。啊，你们要去预备好自己。我们不能够邀请别人到你的家中，但是你的这个在你进到的时候呢，你需要做笔记，然后不要就是觉得像看场电影一样。现在我们是收取十一奉献的时候到了。那当我们收集十一奉献的时候呢，在网上呢，我们也有这个 Tithely 这个APP 可以用它交，然后也可以去用转直接给账户，给这个教会的银行账户转账的方式来交取十一奉献，感谢神。神的工作可以继续，不管我们在封城还是不是在封城，神的供应、神的工作都在继续。那牧师在用的基础的经文，在Above Beyond 的这个系列当中，就是说以弗所书中的一段经文，就是说神要丰丰富富的来祝福我们。你喜欢这个丰盛的这个词吗？是我们超越我们所求所想的。我在网上也读到这些，我们做的，我们所侍奉的一位神是他可以做，他可以做到，他愿意做到，他也超越他可以做的。你喜欢这点吗？这个芬达版本，我们所侍奉的神是他可以做到，他可以销毁，他可以撤回，他可以超越的做，大大的做。我不知道是哪段讲到，我那天听到牧师在讲到的时候说到，说耶稣说拉萨路啊，起来，就那天晚上是吧？你记得吗，牧师？我也不记得。牧师就谢谢 Andrew。牧师就说，如果耶稣没有让拉萨路出来，那整个坟墓的人都起来了。这是神的大能，他可以做的丰盛超越我们所求所想。我们的思想中觉得不可能的事，在神没有不可能的事。所以不管你的境遇是如何，不管是你的关系的情感的财政的状况是怎么样的，神可以在我们的境遇中做工。他是一个可以做做到更多，他可以撤回，他也可以做到超越我们所求所想的这样的一位神。我们要知道神要祝福我们的财政，我们的心是带着感激的心去给予的。他是这样的一位神，我们可以这样祷告请大家站起来，我们来祷告。今天早上我们来为这个十一奉献来祷告，我们真正的敬拜你，在灵里面，在真理里面，因为这是一个敬拜的行为，我们信靠你，把我们的信任放在你的里面。你是信实的神，你是我们的供应者，你供应给我们所有的需要，是丰丰盛盛的，超越我们所求所想的。你为我们开道路你把这些不可能的事坐在我们面前，主啊。是的，主啊，你的声音会出去，以耶稣的名义祷告这些神迹奇事，这些见证十字架的福音信息会传出去，我们周围的人也会被祝福，也会听见会被你的大能改变。以耶稣的名义我们这样祷告，阿们，哈利路亚，阿们。牧师，现在请乐队上来，你们大家可以坐下一下。这个礼拜有人接受了救主吗？我刚刚听见有一个小小的见证有一个七十六岁的老人，这个男人这个礼拜他是我们教会的人的一个远房亲戚，非常棒的一个赞美的祷告报告。 Amen. Amen.I'll let you introduce the next song, though. 让你去介绍下面一个这个下面的一首歌，这是非常棒的一个祷告的回应。其他的事情在生命中在发生的事也许不是这么的棒。今天早上的消息就是 Where are you, Suzanne? Put your hand up. Suzanne 在哪里？对。
Our prayers are going to be with you right now. We're going to pray. 我们要为你祷告。我们作为一个教会为你祷告，让神的恩典在你生命中、你的儿子生命中、你的家人的生命中。Suzanne's daughter 的女儿 unfortunately was attacked and murdered. 被攻击，然后谋杀了，在欧洲，我不知道哪个国家。Georgia.An old Russian state, 这个是俄罗斯的一个这个 and she went hiking, 她去 she was attacked, 她是去这个爬山的时候 去登高的时候被谋杀了我们不明白发生了什么 the gravity and the heartache, 我们没有办法理解她所经历的痛苦和折磨我们现在请低下我们的头为她祷告为整个家庭祷告在这个时刻Lord, 主啊 bring your grace to bear 把你的恩典带来在他的心中 bring your grace to bear 把你的恩典带来在他的思想中在他的妈妈的思想中 That's Suzanne. 就是 Suzanne 就是这个妈妈 Be with her, 求你跟她同在安慰她在这个时刻 as much as you can. 在你所能做的所有的事上 Lord, at this time, 主啊在这个时刻 bring the angels around her. 带来天使的同在在他的家人的周围我们可以做什么呢在这个时候我们邀请你的同在在他生命中在整个家人当中他的女儿在这个时候That's all we can pray. 我们可以祷告的就是我知道的要祷告的就是把这个时候让神的恩典带到这个人的面前让他的在他的悲痛当中主我们感谢你你会安慰他在整个这个过程当中主你的手在他的生命中以主耶稣名祷告阿们阿们阿们我们和你同在在灵在肉身当中 There's not much I can say, 我不知道要说什么除非就是给你一个祷和你一起祷告我高兴你来到我们当中让神的同在能够进入弥漫在你的生命中在你的心中哈利路亚哈利路亚What can we do 我们可以现在做什么呢请大家站起来 Get ready to praise the Lord. 来准备好赞美神 Get ready to thank him for 感谢他为他所做的 cross, the bleed for us, 他上了十字架为这个地上的每一个人流血牺牲 But whosoever should call him Lord, 所有呼求他的名的人叫他主的人都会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哈利路亚The greatest words of comfort that you'll ever hear. 你听到的最大的安慰的话语 Come unto me. 就是来到我面前 Ye who are heavy blade. 你们这些担负重担的人 And I will give you 我会给你安息 Come to me. 来到我面前主说 Lord, we thank you for 主我们感谢你你的十字架感谢你你在十字架上所洒的宝血我们和你一起来去庆祝一起来去Bring a fresh wind into our mind and our hearts. 把你的这个，把你的这个清新的风吹到我们的面前。我们来唱这首歌《Fresh Wind》。Hallelujah. Hallelujah. That burn with holy fear, pure.
So we, your church, who bear your light, lamp of flame, city bright, King and kingdom come is what we pray. We need a fresh wind, the fragrance of heaven. Pour your spirit out, pour your spirit out. A holy anointing, the power of your presence. Pour your spirit out, pour your spirit out, pour your spirit out.主啊，让你的恩慈像雨一样降下来，来浸泡每一颗心灵，把你这样的一个清新的风吹进我们的生命中，让你的恩典祝福流淌进我们的生命中，让你的恩典的云来去淹没我们。主啊，让我们打开自己，让神充满我们，让圣灵充满我们，用你的恩典，用你的影响力，用你的大能，你的爱。主啊，我爱这些话语，这是十字架的信息。当我们忏悔，从最终转离，主，你的呼吸在我们面前，你的恩典，你的真理，你的生命，你把生命带到
死人的当中，你让死人从死里复活，你使得事情发生，让不可能的事情变成可能的，因为我们所侍奉的神是一位可能的神。我们进入你的同在，我们相信不可能的事发生，我们相信你是丰丰富富的、充充足足的祝福我们的神。主啊，这是你让你让我们不要限制你是所示的，在这个地方，主啊，主耶稣的名祷告，阿门。哈利路亚，请大家坐下，请大家坐下，让神在你身上做工，在你身上运行。是的，我们尊荣你们，赞美你，因为你所示的。哈利路亚，祝福你，祝福你，感谢神。我们来到这个圣餐的时刻，当分发象征物的时候，请问请 Greg 弟兄上来为我们来去分享圣餐的信息。我们让神对我们的心做见证，在这个特别的私人的时刻，Amen, 我们进入这个圣餐的时刻，一个沉思的时刻，一个纪念的时刻，一个感激的时刻，为了神为我们所做的，从黑暗中我们这样出来，当神的灵在的地方就有自由。在这个特别的私人的时刻，让我们来到十字架的脚前，完全的来到，我们把所有的标签都撕掉，他来阻碍我们跟随神的脚步。在这个特别的时刻，他和我们相遇，进入我们里面，我们可以来去进入这个同在当中，在更有意义的方式当中，这个象征物呢，当他们被分发出去的时候，他们是这个物质界的象征物。我们有这个饼干，有这个红色的液体，它来象征着耶稣的宝血，有这样的一个液体，它象征着耶稣的破碎的，它这个饼干象征着耶稣破碎的身体，这个液体，这个饼干在灵里面帮助我们和主连接，不是吗？他们帮助我们把我们的思想从我们的所有的这个关心当中拿走，让我们可以聚集我们的焦点在神的大爱当中，在神的牺牲当中。我们是配得的，这些象征物使得我们帮助我们，如果我们是对神敞开自己的，在灵里面和神相连接，和他在灵里面，在我们的心里面和他连接，这个伟大的牺牲，我们可以被原谅，我们的罪在我们的罪中可以被原谅。如果我们忏悔，如果我们跟神说对不起，我们没有自己的能力可以做到神要求的，我们需要神。我们每一个礼拜都在吃圣餐，神说在你可以的时候经常这样做，来纪念我，纪念神这个来去纪念他为我们所做的，这是非常重要的。要知道神他为我们做的牺牲，因为通过他的牺牲，通过他这个时刻，我们可以打开，对着神给我们的祝福打开，是他的平安，他的自由。他说什么？从黑暗中出来，我们来到神的祝福的面前，他的同在的面前，有自由，有平安，有是超越我们自己的重担的，超越我们的痛苦的，超越我们生命中一切的事情。我们可以和神连接，和他同意合一。当我们记得，我们请站起来，在这个时候有一颗感激的心，放下那些让我们和神分离的事情。我们一会儿就祷告，我们感谢他为我们所做的，我们把这一个礼拜所有让我们和神离开的，在神面前退去的所有的事情都来去放下。我们来预备好自己，在神的十字架的脚前接受他为我们所做的一切的牺牲。我们来祷告，感谢神为了他所做的。天上的父在我们吃和喝圣餐之前，我们来带着祷告的心来到你面前，我们带着感激的心
在十字架的脚前，我们放下我们的生命，把我们所有的事情都放在后面。我们感谢你在我们生命中所做的，你的大爱在十字架上，在那一天，当你自动的放下，自愿的放下你的生命，为着我们，主，我们感谢你，我们放下这些让我们和你分离的错误的想法，我们的罪。我们的错误的想法，错误的思想，我们在你的面前悔改忏悔，我们来到你面前，在十字架的脚前是完全洁净的，被你所洁净的，你不再是在十字架上，你在我们的生命中，我们感谢你给我们所有的灵里面的祝福，生命中的祝福给我们所有的喜乐和平安，感谢你，我们所有的感谢和尊荣都归给你，我们现在吃和喝以主耶稣的伟大奇妙的名义，我们这样说，阿门。我们来吃和喝，我们来吃和喝，吃这个饼干，喝这个杯，纪念神他对我们的大爱，为所有的人类。我们来纪念他，来吃和喝，感谢主。哈利路亚。In the face of any circumstance, hallelujah. 我们赞美他，尊荣他，给他荣耀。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他的名，耶稣的名义，我们爱你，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祝福他，感谢他，感谢他，我们感谢他，在每一个我们的境遇之上，在每一个疾病，每一个痛苦，我们感谢你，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祝福你，在我们任何的境遇当中，在我们任何的遭遇之上，我们要感谢你，主啊，在进、在出和入，我们在中间，在开始、在结束，主啊，我们在开始的时候，在结束的时候，在任何时候都来，在我们最后一口气、最后一口呼吸的时候都来感谢神、赞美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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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稣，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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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站起来的时候，神给我一个字，一个词就是干扰。当他说这个词，我知道他什么意思。That's birth and death, and in between.当他说一个词的时候，他就把意思都全都告诉我，就是不要让生命中这些这些所有的干扰，不要让出生死亡这些事情干扰在生命中所发生的这些事情，不要让他们来去干扰你和我，从你和他的关系当中来干扰你。有一些事情需要做，当然要去建立这些关系，从你这边，不是说从你不是从他那边，当然是包括星期天来帮助来聚会，这帮助你和神的关系，一起以神的名义同来聚会，神会把他的同在一个恩膏带到我们的当中。当神的子民以他的名义聚集在一起，经文中怎么说的？他会带来一个祝福。感谢神，感谢耶稣。我们都说阿们，阿们。请大家坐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欢迎你们在神的家中，欢迎你们来十字路教会。在今天早上，这个星期天，在我们封城的时候，很遗憾，一会儿呢，我们就让儿童主日学开始。我要开始呢，从这个时刻，我会要找这个机会来记得神，纪念神的伟大的将领之一。Les 之前有提醒我们，我们亲爱的弟兄，
他回到了荣耀当中，大概是星期三晚上六点半的，就是这个美国的Texas 那个地方，他进入了荣耀当中。我要大家来纪念他。你们中间有些人还没有认识这位德克萨斯的这个弟兄，这个大个子，他的声音很大，很低沉。他上次来到这里的时候，他上次来到这里之后过了十几年呢，他还在全世界一会儿你就在这个屏幕上看见他的照片。你们还不认识他的人呢，你们认识他的人呢也是很好的，因为他会在这个地方，在这个时候，在这个星期天，他还在这里讲道。我有15分钟的一个录像呢，可以放给你看。现在林岸，请你带主日学的孩子们去上课，你之后在 Facebook 上可以回放。I think it was around 2014. He was in this place, right here, standing right here, and you're going to see him in a moment. 在2014年的时候，大概。Tell Ricky to hit the button.And we're going to listen to some 他在这个地方 preaching 在这里 from a very dear friend 一会儿你就看见他 that, I met all those years ago in 19 一会儿我叫 Ricky 放这个视频，我们要听到他这个从我们的亲爱的弟兄的口中所传讲的。It was 在1998年我认识他。 98 was when I went back to Zambia.But in 1997, so we're talking nearly 25 years, not quite, but nearly 25 years. 到我回去的时候 ，The Lord orchestrated. 回到赞比亚，在1997年时候认识他。He gave me a prophetic direction. 差不多25年，差不多25年前。In the office or 主他组织了一些事情，他给我一些预言性的、先知性的话语。不管我在哪里，在这个我的这个工作的地方，一个办公室，我对我老婆说，神告诉我去全世界，去到全世界，到很多的事工当中去3个月。那当这个他没有大惊失色之后，因为他有两个小孩子，他当时我的两个小女儿才这个4到5岁吧，还有两个孩子，另外的两个孩子儿子，他们大概多大？15、16岁吧。他就知道他会非常的忙，神就跟我讲说，神告诉我说。要去这些地方，告诉我所有要去的地方。我说你到你的房间里面去祷告，然后你去祷告神给你同样的一个确信，他就这样做。我也是非常疯狂的祷告，说主啊，给他，把这个意象给他。他听见你的声音，让他听见你的声音，因为我知道我听到的是对的。但是我要我的老婆也知道，自己也知道。当你有一个预言性的话语，另外一个人，他们不会说听你讲就是了，他们要自己去神面前祷告，有一个这样从神来的确信，所以我就这样祷告。然后这个 Bronwyn 出来的时候就说，对的，神这样跟他说话，然后我就去全世界了。那时候是1997年，你知道那个时候，那有人结婚呢，有人结婚。Carol 在哪里？我们从新西兰开始。我们从我说我们在新西兰开始的这个世界性的旅程。我们看见了两个相爱的人结婚，你喜欢吗？女生们都喜欢吗 ？Hannah、Emma， 你们是不是觉得很尴尬？我们好像后来我们又去了美国，然后到了很多的事工教会当中，但是底线是在3个月结束的时候，去了津巴布韦、南非。在最后的一个地方呢，是赞比亚，
这个地方神告诉我去，在拉萨卡，那我就订了所有的机票啊。Les 和我去了这个啊，就是预先预订了好多好多的机票。我听到这个赞比亚 Rhodesia 这个地方，我要去这个，我要到我的这个地理杂志上去查，那时候没有网络啊，这什么这什么地方啊？那我就长话短说，我们就到这个地方降落，在当然在那个，我一会儿我再讲到这个 Tulsa。The service had finished in Tulsa。我们在这个 Rima Church， 约马约约这个 Rima Church， 在那里度过了一个星期天。聚会结束之后呢，在 Tulsa。An eating place, and we sat down there. Oklahoma, a lot of Rhema people in there. 美国的 Oklahoma 州。And this big black man, he looked like a, you know. 我们就上路。He was an athletic looking guy. 到一个聚会的地方，那里面有很多的这个Rhema教会的人，这个黑人，他看上去像一个一百米的这个冲刺跑的运动员，他看上去非常的精神。就像我以前那样子，在我的梦想当中，我是那个样子。I heard that you're going to Zambia. That's right. 他说。He said, "Well, there's a guy there named David." 有一个桌子，有十，还有十五个人吧，十个人，十五个人。他说，我听说你要去赞比亚。那这个黑人弟兄跟我说，我说对的。他说那里有一个叫大卫 Newberry 的牧师。我说啊，怎么样？我也不知道他要说什么，我也不知道他是黄种人、黑种人还是白种人，我不知道他是谁。他说他是德克萨斯人。我们要一会儿之后去那里，但是我给你他的电话号码。我说好啊，你写下来吧。他说打电话给他吧，告诉他我给你这个电话。所以我们怎么样去给他联系方式，这是一个神性的约定啊，有先知性的这个带领啊，在 Tulsa 在这个地方，在那个时刻，然后找到了大卫的电话联系方式。We get to a place. 两个六个星期之后，我们降落在赞比亚，拉萨卡。我们到一个地方，在那里我们住在那。他说：“你有电话吗？”有电话啊，然后打电话。这个非常低沉的、很大的声音说 ：“Newberry 在这里 ，Newberry 在这里。”我没有办法模仿他。这是我们关系的开始，在1997年，在差不多六月份的时候，我们开始了这样的一个友谊、一个关系。他变成了我的非常非常亲爱的朋友，在事工当中非常的紧密的工作的同工。在差不多25年之后，在一个星期之前，在他还在 ICU 的这个紧急治疗室的床上，他已经和新冠病毒作战了五个月，他的这个肺肿大。I want to read the Facebook post that I put up. 五个月了，他差不多是在100%的氧气支持上，最后他是支持不住了。我想要读一下，你们中间很多人都读过但是我们为着这个录像呢的缘故，我们再读一下Bronwyn 和我今天真的是非常的失落在这个世界上，但是不是在永生当中，是因为我们失去了我们的好朋友大卫 Newberry。Tracy 他的女儿有跟我们讲话，最后在失落的时刻，我们可以和他一起聊天祷告。Christopher Allen 是 Dalamus 这个 World Ministry 的这个牧师呢，他也在他的脸书上说的非常的好，关于大卫，他说他结束了他的竞赛，
他打了美好的仗，信心的仗。现在他接受了他的生命的冠冕。大卫 Newberry 大大的被神使用的仆人，他在非洲呢作为一个事工，做一个做一个这个传道人，做一个这个神的仆人，做一个牧师，在那里侍奉主这么多年，他是一个和神同行的人。我们可以看见圣灵在他身上的工作，和他说的话是从神来的。我们会如此的想念他的友谊和他的事工，这个很高大的德克萨斯的传道人，他的伟大的心给了神的子民来侍奉神这么多年，在圣灵的大能当中，在全世界当中，包括澳大利亚，就是他打了美好的仗，他打了这个信心的美好的仗。我相信大卫在他的生命中已经完成了这样的一段经文。他是神的将领，伟大的将领之一，伟大的将军之一。跟他说拜拜在现在，但是不是永远的，很快的我们会在永恒的当中相见。Amen. 我们会永远的跟他相见，在主的里面。我们爱你，在这个生命中，谢谢你的友谊，谢谢你的关系，永远都不会被忘记的。在这里，是我们的弟兄，这是我们的弟兄。他是非常的就是当你认识他的时候，他是非常可爱的，非常私人化的一个人。他在他和布永康弟兄也一起举办了很多的布道会。有一次他跟我说，但他在南非的时候，他说布永康不知道怎么为这么大批的病人得病的人祷告。大卫，在那个时候布永康来的时候呢，然后布永康就很快的就是从大卫那里就是学会了成长了。他会为很多的这个在布道会当中为疾病的人祷告。他们有一次是这个一万人的这个一个会幕当中，他在 IOG 的教会，就是南非的IOG 教会，是做牧师。他在南非30年。In Africa, in Zambia, in Lusaka, that has now about 4,000 or 5,000 members. 他怎么会在赞比亚，在拉萨卡那个地方去开始一个教会的？现在有4,000-5,000人会众，在4,000-5,000人，但是开始的时候只有13个人。我让大卫跟我们今天早上来讲道，然后你去纪念他。谢谢 Ricky 把灯关上，听他讲道。这个一个有神恩高的。大卫在十字路教会讲到，非常高兴回到你们当中。我这个旅行了很久，我去年，现在花两分钟时间呢。你们多少人今天是第一次来？有多少人是第一次来？1,2,3,4。神祝福你们，感谢你们来到我们当中。我们祷告神会大大丰盛的祝福你们。我要说我上次来到这里之后，我不会告诉你我去过哪里，到过什么地方，见过什么人。但是我有一件事要提一下，就是在Iceland， 在这个冰岛的时候，在那个电视上传道，我们这个有覆盖面积有53个国家。我在晚上讲到2个小时，在这个2个小时当中，在我教导的时候，在我分享福音的时候，我会在很多的地方跟大家在线上连接，神会给我一些知识的言语。
关于这些人，不管他们是挪威人、是德国人、是瑞典人，不管他们从哪来的，神告诉我们他们需要什么，他们从哪里来。我在最后的时候，我就祷告，为他们祷告。我们每次讲两个小时，他们就叫我再回来跟他们一起。那当我去他们的地方的时候，那非常伟大的一个机会。我们在这个直播，通过神的圣灵的带领，你有这么几百万的人，他们，你告诉他呢，他们是在住在哪里的，是什么人，他们有什么问题，你只有圣灵的知识可以告诉你，只有圣灵在你身上才做得到。我们有人进来非常伟大的这个见证跟我们分享，当神在他们身上做什么。那他们有的人是在生死的挣扎线上，有很多的身体的问题有这个癌症的问题。我在赞比亚，在五月六月的时候，在那里我办了几场这个布道会，和 Christopher Allen 一起回到我的教会呢，我在那里是星期天的早上，也许有250个人在这个第一场聚会我在讲台上为他们祷告有一个女人，她这个叫 Natalie， 一个女人她来到我面前，神的圣灵告诉我说她去了医生那里好几次，她有这个艾滋病快要死了，神就给这个医生给她判了死刑。我就跟她讲话，你要明白，有的时候在生命中，当你认识一些人，神告诉你关于他们的事，我告诉他圣灵告诉我的事情，他就开始哭，因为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教会中没有人知道这件事，他的家人也不知道这件事，但是他有一些症状有一些这个显现出来那他就被藏起来很久了，他隐藏这件事很久，我就为他祷告，我就回到美国。后来当我在美国的时候呢，我的一个朋友说，你什么时候再回到海外去啊？我说几个礼拜以后就去。他说你可以能不能去意大利一个礼拜？我就到了意大利一个礼拜，我在佛罗伦萨，在不同的地方，在那里我做这个，我举行了一些这个牧师的这个传道会在这个佛罗伦萨呢，这个天主教是盛行的我们住的一个旅店呢，酒店呢，就说我并不是一个天主教徒，但是我们却为大家祷告这个酒店的人也来为我们祷告并且得医治。那这个这个酒店的主人呢，老板就非常的他就非常的这个悲伤，他就非常的难过，他很生气，他想赶我们走，叫我们不要住在那儿了。然后在有些地方呢，你也许不是会被欢迎的，因为神在做那里做的事情会让人们觉得伤心难过，但是神会让万事互相效力，不管这些事情呢。当我在那里的时候，我们有这个智利来的人，有这个爪哇来的人，有好多地方这个洪都拉斯来的人危地马拉来的人，有西班牙来的人。我们在那里只有一个目的，就是要把神的大能在意大利传出去那里的牧师也是为我们开路，为我们预备。在那个教会当中有很多的讲道人、传道人跟我们在一起，他们和我一起分享。我想我们需要，有时候需要一个跨国界的一个事工，然后去在全世界的范围内，在不同的国家来做工。那在巴西，他们在那里有十万人，他们去进到一个教会可以坐十万人。他们刚刚结束了礼堂的建设，他们有50万人来聚会。最奇妙的事是，他们每一个星期天都有50万人参加。我们大部分人都无法理解这件事，没有办法理解这件事。如果你们中间看见布永康，他的聚会中有几百万人。
在北在这个南美，他们一个西班牙的一个传道人，他现在在南美做的这个布道会有布永康的3到4倍多，在那里有这么多的神迹发生。他们去签这个爵士卡，我们讲到是2.6亿的人。260万的人，他们在一个布道会当中，一个晚上就签了这么多的爵士卡。一个城市有200万人，我们可以都想不到很多，但是不要说一场布道会有这么多人参加。你需要一个200万的一个音响系统来做这样事。但是最令人惊讶的事情就是说，你在做什么呢？神在做什么呢？在一个平常的聚会当中，在巴西的南美的一个新的教会当中，如果他们没有牧师，他们到一个家中，然后一个礼拜呢就有250个人来聚会，然后就是会不断的增长。我们无法去，美国人无法去相信这个，欧洲人无法去相信这点。我想说你们这些人看着我也无法理解这点，但是他们邀请我说神让你去巴西干什么？因为神跟我们说话，神告诉我，他说明年我带你去巴西。我说我到那里去做什么你不需要我。我知道就是神要我去那里，我们就准备去那里，计划去那里。也许你的牧师跟我一起去，我不知道你们要不要他去，想不想他去。也许他不会回来了，我不知道。如果我要到你一到一个地方有50万人的一个教会，你为什么需要这样的教会？因为如果这么大的教会，你可以去派出去1000多个传道人。你没有读过经文中说这个种庄稼的人，这个收庄稼的人太少。你需要更大的教会，你需要更多的人去做工。我们大部分人没有办法去，在西方的社会中，我们没有办法理解这点。我们中间很多人，也许才，最多一个教会3万人，也许这些都太多了。我们这个小城市才35000人，我们全部把它放到一个教会，在每一个教会当中，每一个主日当中都有35000人来敬拜神，这是多么好的事，我们无法去理解。And what would we do if we had them all in one church? 有些人管自己叫基督徒，什么叫基督徒？我可以做一个更好的。我想有的时候一个不信主的人，他们都比基督徒好。他们去教会太久了，都不知道基督徒什么都不知道，他们跟神没有关系。他们有一些宗教行为和方式，但是他们不了解神。但是我跟你讲最奇妙的事就是，当我在马来西亚，在菲律宾，在亚洲的时候我在就是教 Cross the Nation 这个地方施工中教课的时候，他们说我们不是需要这个美国的教会。我说有什么问题？all of the Filipinos when they'd come over and I'd be in the Bible school, they said, 我们从来They said, we don't like American churches. And I said, well, what's wrong with them? They said, 他们说的是对的。They said, we've never been in one church in America that has any depth to it. That is a major indictment. But they're correct. I find very few churches in America. 他们管自己叫基督徒，但是什么都没有，没有什么任何的意义。那我可以到一个酒吧找到的人都比这些所谓的教会的基督徒过得要好，过得要圣洁。我们的生活的方式在我们对神的交托当中是应该有一个不同的，我们管自己叫基督徒，叫神的儿女。我的一个施工中的朋友，他住在这个墨西哥城，他自己帮助建
建立了，在他一生当中帮助建立了5000个教会。5000个教会在他一生当中帮助建立，在他的事工当中，他从来没有写过一封这个信，从来没有这个。但是他却有帮助教会，他在墨西哥城，他说我没有写过一封信要钱，但是他一年当中从他自己的事工当中可以聚集到这个捐献到100万去支持教会。那如果他有5000块钱呢，他就请愿马上转手就请愿就捐出去。他说他对他如果有这个他说我有这个一些钱，我就马上去祷告，然后请愿去把他想办法变成更多的钱，然后把他捐到教会的事工当中去。那这个音量有点问题，音量有点问题，最后就不放了，放到这里。就是给你一个感觉，一个回忆，这个人他的声音，他的存在，他的样式，他的风格。我想要放几张照片。Just giving you a feel of the man. 在2014年的时候，我记得他在前面。Brother Dave, and.有一个非常那个非常好的一个，他会非常会照相的一个人，他照得非常好，他就在那个外面，他就在那里照了一张相。你看见他戴的帽子吗？看见他戴的帽子吗？我们为他买了，我们到了这个叫什么的？ Just out here, took a picture of us that day, and there he was, the big Texan. See that hat he's got?See the hat? Williams, we bought that. R.J. Williams 那个店，we went into, 为他买了一个，他要一个黑色的帽子，一个大帽子，因为他的头也很大，他的心也很大。Yeah, it was a Cobra. 我们为他买了这个帽子。我记得那一天，那天 went in there, 我还像昨天一样，我记得很清楚。He wanted the black one. He wanted the big hat because he had a big head. 在那个时候 ，because he got a big heart. Yeah, and there he was, and so we bought. 我不记得是。I remember that day well out here. I can still remember it like it was yesterday. 是在是在这个布道会之后吧。这个布道会是大卫牧师我们在吉瓦马一起举办的。Can't remember when we had the crusade, but let's put. 在那个时候呢，我们在那里办布道会。Newberry 弟兄和 Christopher 牧师相见的。And then that was around that. 在 Natalie 的家中， crusade, 在那里我们吃饭，然后举办了布道会。Pastor Christopher, and here we are. I call us the three amigos. There we are. That was in Natalie's place, wasn't it? We had lunch there after one of the crusades. I think we all met together. 在 拉萨卡。I'm not sure what happened at that time, whether Brother Christopher was doing a crusade and we were doing something else, so I'm not sure what it was. But we used to get together whenever Brother Dave was in town in 拉萨卡, and we quite often would go around there. We had it more than once, two or three times. 就是他的大头像。She's fed us up mightily, and 他不需要这个，他不需要这个大头像，因为他已经被。提升到天堂了，到提升到荣耀当中。Thanks. There it is. That's his promo. 在2012年到了这个美国，一个月的时间，我们在他家中住了一段时间。There was a story. 他在那里有一个房子，非常美的房子。我们在那里住了一个月，预备好。For about a month, we stayed in his house. 在这个办布道会， in Fort Worth, Texas. 在之后的。我们在那里待了一个月，非常好，非常美妙的时间。在这个时候呢，他在那里开始的教会呢，在拉萨卡。
It was good. And during that time, even the church he started in Lusaka, even the pastor, pastor Miracle Life, 一个家庭教会，一个家庭式方式的教会。Who still hold, who runs that church with his wife in Lusaka? Miracle Life Family Church, 他还是叫这个名字。Miracle Life. 大卫有十三个人有十三个人开始这个教会。我没有时间去具体的讲这个教会怎么开始。Yeah, Miracle Life. 也许换一天再讲。Still called that.And, 神如何先知性的这个带领这些事情让我再回去什么的。他告诉我们一些事情。这是大卫的典型的风格。他在一个国家这些事情总是发生。不管是在俄罗斯啊还是在什么那个俄罗斯就是叫什么西伯利亚的地方，他在西伯利亚几个两个星期在零下三十度，他在那里传讲讲到，那他到了全世界的很多的国家。好几年前呢，也许是在经典回放中，也许星期三晚上你会听见，因为我记得这个故事，我要今天把这个故事讲出来，再次的重复这个故事。在英格兰发生的事情，大卫牧师在那里一个举办了一个教会的聚会。我们再来放一下这个视频，希望这个。Dave was holding a meeting in a church. Interesting. I'm going to let me do the talking through it. Let's just play the clip. Hopefully the audio is okay. 神说来吧，神说来吧，来到他的这个需要在你需要的时候为彼此祷告，来到他的诗人的宝座前。一个义人的功效是祷告是大有功效的，义人的祷告是大有功效的，哈利路亚。以耶稣的名义祷告，以耶稣的名义祷告。Oh, yeah, the fervent prayer of a righteous man. 我告诉你一个故事。Hallelujah, Hallelujah. 关于耶稣的名义，在我结束今天讲道之前，有时候我们就是要站立。如果你不能站立的话，你就让人支撑你，让人扶着你，跟你一起祷告，一起站立。Amen。你知道我的好朋友，我的同工，他刚刚从美国，我们刚刚从美国回来。大卫，就是这个传道人大卫 Newberry。我们这一个月在他的家中跟他住在一起。那他跟我讲的一个故事就是。他讲了很多故事，但是其中一个，我们讲到神的大能，我们讲到从自然界中出来进到灵界，也许他是一个传道人，但是你可以在你的生命中用同样的原则。在英格兰，他在那里几年前，在曼彻斯特，在英格兰的第三大城市，那他被邀请去讲道。在一个聚会当中，他在那里。我长话短说，他们都在这个聚会的前面。教会中的人呢，在里面也有人在外面。他在外面和牧师们在一起。他们很远的就听见一个。这个像雷一样的大响声，他们就想上看，看见很多这摩托车就在路上来了，来到这个聚会的地方。他们来得越来越近的时候呢，牧师就对大卫说，他说这是一帮这个流氓团伙，他们是非常糟糕的，是非常糟糕的黑社会的。他们在这里就是有可以伤害你，我们最好进房间里面去，到房子里面去，你知道吗？都去。他们这些人就这些流氓团伙就停下车子，
他们就开始骂人，开始去虐待人。那这些这个流氓团伙里面的人呢，他们就这是一个教会聚会的地方，然后这些人就开始就是搞乱。你怎么办呢？就是缩起身子来，躲在房子里面，把门关起来，所以没有人就来敲门来打扰我们在这里啊聚会，你不需要来这里，滚出去，很快的进房子里面去聚会。大卫牧师呢，他就像斯蒂凡那样充满了圣灵的胆量，充满了圣灵的给他的胆量。你在使徒行传中读到，我不知道大卫怎么想的，但是他就从这个物质中出来进入灵界，然后他又回到物质中。牧师开始进房间了，然后大卫就走到这些人面前。那他在圣灵里面是有胆量的，是放胆的。他到这些这个流氓面前，他就挑战他们。他说：“谁是你们的头？你们的头是谁？”那他们就是穿着皮衣服，戴着锁链，然后这个。那他们都是这个剃着这个朋克头啊，非常鲜亮的颜色，头发染得非常鲜亮的颜色，那个 Anarchy 啊，那所有那些黑暗天使，那些啊这个想搞破坏的这些流氓，他们爱搞破坏，爱毁坏。大卫说，你们中间谁是领袖？然后领袖站起来，他们头站起来，说我就是。I love it. 他就挑战他说来到聚会当中看神做什么。他说了他要说的话，他说谁是你的代表，他说他说你和你的代表到我们的聚会中来吧。他用他的这个低沉的大嗓门的德克萨斯的嗓音跟他们说，其他人待在外面，你们的领袖和你们的代表进来。他们进来，他们坐下来。那里的牧师呢，开始他的聚会。那他们这两个人呢，坐在前面。那他们就开始嘲笑，开始去骂脏话，开始喊叫，他们开始捣乱这个聚会。大卫就对牧师说，把麦克风给我好吗？然后牧师说不要，不给，还没到时间。然后再唱一首歌，他们又在这样做。大卫说给我麦克风，他要麦克风。大卫里面有什么他要做什么，大卫知道啊，不要再唱这些歌了，没有用。他说没有用，让我们开始讲信息吧，开始讲这个讲道。在试了两三次，大卫最后抢到了麦克风，他开始讲道，他开始讲道。Straight into the sermon. Well, after two or three goes.他们又开始，这些流氓就开始捣乱了，开始尖叫，开始骂。大卫就下来，他下来讲台中下来，用耶稣的名义祷告，闭嘴。当我结束之前，你一个字都不许说。他知道了两个天使把他们的嘴巴关起来了，他们在整个聚会当中没有再说过一个字。我还没有结束呢。他们的朋克头，他们的这个身上带着链子，那他们这个衣服是半裸的。那其他的这些他们团伙都在外面。大卫讲完了他的讲道，讲完了他的讲道。我看看我没有写下来一些笔记。整个聚会都听到了，都屏住呼吸。他说用耶稣基督的名祷告，你们闭嘴。如果你没有在灵里面做，我知道如果一个人呢。我知道有一个人呢，如果他用耶稣的名祷告，我知道耶稣的名是大有能力的，然后这个人
在温伦堡啊，他看见我们要打你的头，我有耶稣的宝血啊来保护我。这个人说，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把他送到医院去，但是这个基督徒后来他并不是在灵里面祷告的。我就是给你一个例子，如果不是圣灵带领你，没有用的，你这样祷告也没有用，还是被打到进医院。那这个温诺伯的基督徒，他知道耶稣的名是大有能力的，他也知道耶稣的名是可以用的，但是在那个时刻，如果不是在圣灵里面这样祷告也是没有用的，还是会把他被打到监狱。大卫是被圣灵带领的，不管这个整个聚会当中有一半人是得救的还是没得救的，他们听见了大卫的口中说出的每一个字，他在讲这个福音，在传福音，他在做决志的宣告，在做决志的呼召，最后的时候。我不知道是在做决志的带领之前还之后，他到这两个流氓面前，这两个流氓的头领面前说，你们两个是在这个摩托车的流氓团伙当中是全是同性恋。他说你是个同性恋，他说这是你的情人。Are in a motorcycle gang that are full of homosexuals. 让我们来把这个车子，让我们把车子打到第二档，更高的档。也许他的车子已经放到第三档。Hey, come on. 这是 hey, let's get into 他第一个叫他们闭嘴，就是打到第一档，然后说你在一个流氓团伙中，你在一个这个同性恋的团伙当中，这你是一个同性恋者，然后旁边这个人是你的情人。然后我们再打第四档，他说你是这个流氓团伙的头领，你的爸爸却是一个五旬节教会的牧师，他一直在为你祷告，他让你要忏悔，让耶稣基督的宝血洗净你的罪，你回到你的根。你回到你的这个神的面前。这两个人开始大哭，把他们在耶稣基督的面前忏悔他们的罪，在那天接受了耶稣基督做他们的主和救主。阿们。耶稣的名，从你的自然界当中出来，从肉体中出来，在灵里面走这些。你明白我的意思吗？没有在这里结束。这两个人出去到他们的团伙面前，告诉他们的其他的同伙这些事。他们中间也有些人接受了，当时就接受了耶稣基督其他的人就是分开了，就是不再跟随他们，分裂了。耶稣的名大有能力的，在圣灵的带领之下的这些是非常大有能力的。Amen. 这不是只是给这个传道人牧师预备的，今天这个人呢，这个流氓团伙的头领，他还是留着一个朋克头啊。他是一个牧师，他是一个传道人，他在曼彻斯特做传道的工作，直到今天，对那些妓女，对那些吸毒的人，对那些受痛苦的底层的人让人们得救，通过耶稣基督的宝血，他回到了他的根。阿们。是的，是有大能的，在耶稣基督的名里面有大能。哇哦，你是不是爱这个信息？多么伟大的一个信息！大有能力的一个见证，这是大卫的这个
典型的一个例子、wow. 一个见证，但他在全世界的范围内、被圣灵带领去做神的工，告诉这些人他们从来他没有从来没有见过从来没有啊这个看过的人，有的时候这是一个清洁的工作，有的时候就是需要他们需要知道这些从神来的信息，神告诉他什么时候做，什么时候说这些话，什么用什么方式说。我不会忘记他的，你呢？你们中间有些人认识他，他在这里好几次了，来了好几次，在我们的教会当中。Christopher 牧师也想回来，大卫牧师，大卫弟兄。Been here a few times, hasn't he? He's wanting to get back. 神如何把我们啊带回到一个神性的约定当中？通过大卫牧师，他把我们介绍给了 Christopher 牧师。现在我们是 Christopher 牧师一起同工，我们支持他，我们和他一起啊，你们大家也在支持他。他有时候也来这里，在我们的当中，我们非常的感激神。今天呢，我们啊尊荣大卫弟兄，大卫 Newberry 弟兄。今天他已经回去添加，回到了荣耀当中。但我说过，不久之后我们就会去和他相见。这个生命是如此的短暂，下一个生命才是永恒的。他对了这么多的人，成千上万的人祷告，然后做见证，他已经做了这样的事。当你喜欢一个，当你看见一个神的仆人，一个男人和女人进入这些事情的时候，他们在自然界的里面也把神的灵的工作带到这个世界当中，去释放那些俘虏，去把他们释放出他们的监狱当中。他做了这么多，在这么多的地方，不同的人的当中。他跟20个人讲到和20000个人讲到都是一样的。今天是一个好的日子，去介绍给你。如果你还不认识大卫弟兄，如果你认识他，要纪念他，在今天再次纪念他，在这个当他回到荣耀中的第一个星期天，第一个主日，你喜不喜欢这个见证？我想在2个星期之后呢，我们就会。这个会放这个聚会，今天这个日子这个场景来放是再合适不过了。请大家站起来，我们来祷告结束这个聚会。感谢神，神的手也在 Jade 和 Ben 当中，他们现在在做什么？发生的事没有发生的事，我们要祷告。现在为他们祷告，主啊，你的手在他们的生命中，在他们整个生命中，在这个地球上，你的手在他们的身上，你的手在他们的每个人身上，紧紧的在他们的身上，他们的孩子的身上。Ben 和 Jade 为他们祷告，以耶稣的名义，作为神的家人，作为神的子民，你的恩典和他们同在。现在所有的事当中，以耶稣的名义，我们也祷告，我们每个人在座的每个人祷告，我们祷告为 Suzanne 和他的家人祷告，我们不要忘记他的恩典，忘记你的影响力，在他们的身上，在他们的思想当中。我们也要同样的恩典在我们的正常的生命当中。这个礼拜要来到的这个礼拜，你的恩典在我们身上，你的影响力在我们身上。如果我们的思想需要被改变，主啊，改变我们，对我们说话，把我们带到经文的面前。星期三的聚会，其他的聚会，通过别人跟我们讲话。让我们转身，如果我们的方向错了，走错路，感谢神，你的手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中，我们是被你的宝血，珍贵的宝血所三层的覆盖的，保护的。主啊，通过你的话语，对我们的生命说祝福的话，我们感谢你，祝福你，在今天尊荣你，耶稣的名祷告。主啊，感谢你，我们爱你。不要忘记星期三晚上7点的聚会，预备好你自己。下个礼拜的10点半也在这里重新的聚会，感谢你们，谢谢，再见。
Amen.